老妈，滚！老爸，你们戴着这个面具去吓老妈，中午我给你做一道翡翠白玉汤，特别好吃。哎呀，你现在的这个家说话已经没人会相信你了，你就好吃，我想尝尝。老爸，这是个意外，我这就给你们做翡翠白玉汤。翡翠白玉汤。你有意思吗？你就不能像你弟一样懂事一点吗？你要是有你弟一半懂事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输了不要相信他，不要相信他，你非要相信他，啊！让软弱的我们懂得残忍。老爸，要不这样，你让老弟把我衣服洗了，我再给你做一道马到成功。那滚！叫你滚！老爸，你相信我，这次我做的肯定好。不管你做什么，我都不会让你弟。开心。老爸，这个马到成功怎么样？别整这些没用的，老爸刚才都说了，不会让我给你洗衣服。你慢慢洗，洗完了玩左下角领福利的游戏。今天又到了你俩的绝望周末了，害怕不？害怕？你跟我说害怕是吗？好了，和你们说正事了，老妈现在还没睡醒呢。如果你俩现在去把老妈吓醒，今天你们的绝望周末结束，怎么样？行。醒什么醒？你妈胆子最小了。这么多年，我一直呵护了他，所以我不允许。老妈，老弟吵老妈睡觉啊，还能怎么了？你妈比较你吵不吵？你有病啊？啊？不是老爸，刚才是我俩一起。老弟，老妈中午房里不能吃饭。没事，有我在，包你吃上饭。老爸，你吃饭呀？小孩子怎么没饭吃啊？他没饭吃，我也不吃了。不吃别吃。开个玩笑，你看你还认真。老爸，你这么喂我，我真的很开心。有你这样的老爸，哪怕我一天都不吃饭，我都飞。你俩就饿了吧，不行玩会儿左下角领福利的游戏。
今天什么日子你俩不知道吗？还在这玩游戏。老爸，妈，今天是你生日，老爸他们竟然在玩游戏。今天我生日吗？你自己看看日期。哎，这还真是我生日哎。你爸他们在干嘛？老妈，生日快乐。Good morning to you. Good morning to you. Good morning to you. 哎，老虎油，滚！老妈，你这个生日，老爸根本没用心。你就别捣乱了，行吗？你再听听他怎么唱生日歌的。Good morning to you. 我太激动了。居然没听出来。Good morning to you. Good morning to you. Good morning. 你们想不想整整老妈？给老妈一个难忘的生日。生日快乐，老爸！哎，这个蛋糕不错，可以。老爸，给你戴个寿星帽。还戴帽子啊？啊，寿星帽呀！哇，这帽真好看！哇！许个愿吧。我希望我们一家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，还有和和睦睦。好，好。等一下，老妈。你先照个镜子。说好的和和睦睦呢，老妈？和个屁！我就不打扰你们了，你们自己先玩会儿左下角领福利的游戏。老妈，你觉得老爸和老弟谁会看这本书？你弟。为啥？我和你爸这么多年，我了解你爸。老爸，你不要老是玩游戏了，没事你要多看看书。滚！去把门关上。一会把你拍的视频都删了，不删别想出这个门。只是因为在人群中多看了你一眼，才能忘掉你容。你完了，你死定了。梦想着偶然能有一天。老妈，遇事不要慌，要冷静。对，冷静。你爸呢？不知道。打一顿就知道了。今天就是给我打废了，我也不知道。你现在感觉动老爸一样吗？你有病吗？得物上球鞋款式权保证赠品11月优惠活动大，还能在线试鞋，所以给你买了一双。拿走吧，老爸刚被打，你现在进去你不就……我还给你买了个游戏键盘。老爸，你听我解释，刚才我在沙发。
明天又到了你俩的绝望周末了。别难过老弟，你现在打老爸一下。有病吗？你只要打老爸一下，明天你的绝望周末结束，明天我也不会烦你。你觉得有这个可能吗？你弟会这么做吗？你以为你弟跟你一样一天天的？哦，妈妈妈妈给我的不少不多。老妈叫我关的，老妈叫你们早点睡觉。打排位啊，烦不烦呀？你们是不是有病啊？这么晚了，外面冷，还让他们进来吧。行吧。我帮你们和老妈说了一下，你们现在可以进屋了。咋的？还生气了？老妈这都是为你们好。好什么好？不让你们熬夜打游戏，就是为你们好。聚在这睡也挺好，睡不着你们可以玩评论区你分类的游戏。